现在新冠肺炎呢烧到了美国，美国的病例呢其实也已经超过了100例了。如果大家觉得说发现了新冠肺炎就是抢口罩的话，那各位错了，美国抢的跟大家都不一样。哎，是我们先讲华盛顿州，因为华盛顿州，我今天刚看到有一个就在西雅图 Kirkland。就是那个爆发的医院跟那个养老中心工作的台湾人的脸书，你知道他说他今天戴口罩去哦，同事就跟他讲说你干嘛戴，你会造成恐慌，除非进病房否则不要戴。可是那个照顾中心已经有六个人感染了，而且那六个人都死在那个医院，他在那个医院工作，结果大家跟他讲说啊，我们进病房以外你就不要带了。所以美国人会不会太松散了一点呢？我觉得这可能有文化上的差异，因为你看这个数字，华盛顿州这个部分竟然死亡率接近 50%， 那一定有某些状况，而且特别在研究了，发现他们那边的这个病毒株哦是比较早期的，很有可能是一月的时候就有开始潜伏，现在才爆发。所以有人说美国呢至少已经整个的传播时间流行了一个半月喽，六周喽。但是如果你换算的话，应该是在武汉封城之前。它应该是跟流感疫情混在一起的，所以朝日新闻大家也不要被那个新闻弄混。朝日新闻当初的报道说，因为很有可能12月底的时候，这个疫情就开始部分的发作，可是因为它的症状跟流感太像，也许混在一起。好了，那你这边讲美国的疫情爆发了，那的确台湾这边抢口罩，但美国那边囤粮、囤子弹、囤枪，子弹跟枪的销售量上升30%到45%。不是。我新冠肺炎为什么会要去囤粮、囤枪、囤子弹？我跟你讲，大家可能会想说，哦，是不是僵尸末日？有没有？你看到电影讲说僵尸要来了，赶快多买枪。我告诉你，不是，买卫生纸已经很夸张了。真的有文化差异。我们仔细回去看了一下，你就会发现，这个洛杉矶大暴动、纽奥良 Katrina 飓风袭击之后，跟纽约以前停电之后发生过多次。你知道一宣布紧急状况，大家怎么做？上街抢东西。你知道，所以那个你不要觉得我们在推广假新闻或是骗人，嘿，不是，是你要让我觉得这是假新闻。我跟你讲，你要买枪，连店主就是那种开店那种都要买枪，因为要保护自己不被抢，不是为了要打倒敌人什么东西。所以确实有囤粮的，然后有囤枪的，这个状况跟我们想象的真的差很多。所以他们自己在照护中心不戴口罩，然后跑去抢子弹，这是不是好？这是文化差异。好，不过接着我们再来查一下新冠病毒到底源头是谁啊？好，那么有一个这个新型肺炎的新冠病毒肺炎的演变跟传播，这里面到底能不能够找得出源头？有人甚至于说是美国吗？我跟你讲，最近这个议题在台湾很热，好不好？这个，那我们必须要先讲第一个，现在全世界已经陷入了资讯战，中方、俄罗斯跟美方三方互相甩锅，就是中方跟俄罗斯说，我觉得是美国，那美方说，俄罗斯现在给我在网络上受到假新闻，说是我美国，那俄罗斯又出来说否认，没有，我们也没有讲武汉肺炎是人工合成病毒，我们也没有说美国是怎么样。对，所以其实卫生部确实没有这样讲。是，所以这个资讯战非常乱。第二个，最近很红的这篇论文哦，解码新型肺炎的演变与传播，它就是我们刚刚讲的用病毒株的方式。你看，它假设有个 patient zero， 然后它病毒，因为我们这样讲，病毒是 RNA 复制， RNA 复制就跟我儿子写功课一样，复制的误差很大，就明明就照抄一个数字，抄来也错。那所以它就出现之后 group B 啊， group C 啊，各种各样的分支之后，在它这份论文哦。非常少的案例，因为其实只有95例，全球目前有8万多例，95例里面，他发现有部分的家族这个东西哦，没有出现在特定的地方，也就是就像钟南山讲的，怎么会有一些病毒没有在我研究到的武汉跟湖北当地？那是不是这些病毒属于比较早期？那早期是不是从原产地出来的？所以在结合上，钟南山最近又讲说，大家要觉得武汉病毒的这个武汉肺炎的这个病毒的起源不一定在中国，两边一兜起来，大家就想说，那是不是美国来？我跟你讲，网络上绘声绘影到什么程度？刚好9月、10月的时候，中国武汉有一个军事运动会，他们还说，那是不是就是军事运动会带过来的？
但是我们要讲这篇论文，请你把它全部看完之后，你就会发现，第一个它资料不够，第二个它没有下那么明确的结论，请大家不要随便帮它下结论。不过我觉得这也就意味着，到目前为止这个病毒，因为当大部分在中国大陆的是这一个 Group B 嘛，是。那么这 Group B 呢，其实它前面有个源头，这源头到底在哪边？其实如果能够找出来，对于我们防治未来的这个病毒呢，其实有很大的帮助的。好，这边就请教一下朱医师了。一方面有病毒源头的问题，二方面呢，现在美国到底疫情有多严重？他们说你不可能知道，因为他们的检疫实在太贵了。对，第一个检疫太贵了，第二个大家不要忘了，美国从去年开始就有流感，而且将近26,000多人的死亡。他有2600万人感染，现在估计大概16,000人死亡了。那大家可以看美国的地图啊，其实。从在西岸，我觉得可能跟韩国、日本到这一边的比较有关系，它的传染途径。可是，在到了东岸这一边，你看我们波士顿、纽约这边，一直到那个佛罗里达州，它这边可能跟那个欧陆的这个连接比较近一点，所以它这本来以为它说是正好那个。北这个东有大这个大西洋，这个西有太平洋，所以隔着这么远应该不会。结果没想到这两个一破了之后，它就整个两边都有。而且最重要的是，它这些个案，因为美国检测一个太贵了，将近1000块到3000块美金啊，台币要3万块到10万块。那我们是3000块台币，所以而且我们不用费啊。而且我们都是公部门在花这个检验费，他们是要自己付费啊。那所以他得了流感之后，我问你，你会去花3000块美金去诊断一个说我是新冠呢，还是 A 流，还是 B？还是我如果对他的预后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他是不会去这么 care 的。这就是为什么美国现在确诊的数字呢，我们不太可能知道100%的真相。没错，因为民众不会去做检测。我们要稍微休息一下，等一下再来看一下欧洲的情况，因为法国居然有2位市长都确诊了。马上回来。Hello， 大家好，我是陈凤馨，请大家快来订阅国民大会 YouTube 频道，并且要开启小铃铛，更多的幕后真相都在国民大会哦。